各位网友大家好。上一集的最后，我们分析了我们人类要吃的最主要的生物就应该是大自然的天然的那个食物。天然的食物它都是具有了最强的生命力。在同时，我们如果说以天然的食物为主的话，那也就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我们呢就不需要那么多的劳动。因为都是呢大自然它们呢自然的天然的那个产生的那我们只要去把它摘起把它去获得了，这样就行了。不需要我们呢进行这么相关的系列的生产。那我这样一说，可能人就觉得哎呀，这样好像不生产了又怎么行？其实不是说我在这里呢反对生产、反对劳动，而是说我们的人类我们要尽量的减少那些不必要的劳动。如果说大自然它本身就能够给我们提供的东西，那我们当然呢直接活起来，那就何乐而不为呢？对不对？我们人类作为有高度的智慧的这个最高的生灵，这个最高的级的动物，我们应该把我们的好根呢用在了刀刃上，我们应该把我们的智慧发挥于用呢那个最佳的最大的一个经济上面。那最大的经济主要应该体现在哪一点呢？那应该首先就是把我们整个的大家庭把它建得美好，使明天的更美好。那什么是整个大家庭？那就是整个大自然。虽然说整个大自然它在自然平衡规律下面它呢是已经是相当蛮美好了，但是呢远远还不尽人意。因为毕竟这个自然平衡规律它只是一个规律，并不是一个神自然界是没有这样一个神在那里起到这个作用的。有一个它这个平衡的过程，它是一个非常的缓慢，而且呢有些情况下它也只能就是一个将就，那只要达到平衡了就行了。它并不去想呢进行一个重新的一个排列组合怎么样一个达到一个最美的一个境界。因为那样的话，它可能要伤筋动骨，可能要是进行那个板块的重新的那个分配重新的漂移，板块的重新分配的话，那也会导致呢地动山摇各种地震。所以呢这个资源平衡规律永恒我呢也就觉得那就不需要那样做了，我就点到而止了。因此我们的人类的那个最高的智慧呢，就完全可以呢去填补这个大自然这个规律的相关的缺陷。只要我们遵循这个规律，我们就可以使得资源呢借的是更加的美好，也可以更加的为我们人类的服务的更完美。所以这个是一个最大量的一个任务，也是一个最基本的。就好像每个人必须要把首先自己的家也搞好，不能只是顾自己一个人，好像圈在了龟上的那个妖艳，好像是那个鸡窝里飞出这个金凤凰一样。那这一点呢是很不可取的。那个特别是像我这种性格，那就完全是更加是那样的。我首先觉得，首先要把我的大的方面把最大的方面搞好然后呢再就是我自己，因为我自己是一个很小的一个小我嘛，那大的呢是一个大家庭嘛。这是一个方面。那在第二个方面，那就是呢要为我们的那个人类要提供的足够的丰衣足食的这方面的物质财富。这个呢是一个我们人类劳动的呢第二点，也是一个最直接的一点。那关键是我们要提供这个丰衣足食的物质一定的是我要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主义呢？就是我要是怎么样使我们能够大幅度的长寿，使我们能够100%的长寿，我要这样一个核心。就好像我们今天这个开始的这个系列的演讲在讲的这个身体的部分，那就是要去我们怎么样能够在这个物质方面在这物质方面呢要创造的这些产品，这些食物能够呢都使我们的人类的那个寿命充分的延长，起码是在所有的芸众生里面，在所有的那个动物里面我们要是真正的使得最长寿者，这样才跟我们的高级动物在跟我们最高智慧的才是相配套的，才说明呢我们没有浪费我们的一个智慧，才说明我们是真正一个聪明的人。你不然的话，你说你一方面很聪明，另外一方面呢我们的那个寿命就远远不如那种所谓的最愚蠢的那个弱智的，甚至呢根本没有智慧的那个乌龟。那你说
那我们这个聪明有何用？那不就是用了这个反面嘛，对不对？那就好像这个劳动一样的，你像那些野生动物，他们呢根本就不需要劳动，他们呢一年四季一辈子都不需要劳动，但是呢他们呢就只是靠这个大自然的那个食物，他就能够呢活得好好的，就能够呢强身健体，而且他们的那个生理的体质比我们人类呢就好得多，甚至有些那个动物的寿命呢还比我们呢长很多。你说这样呢，那岂不是更好吗？那我们人类就是呢天天生下来以后就要来一次就要去劳动，一辈子就在那里劳动，每天都要去劳动去工作，不说我们的每个人都好像是一个奴隶一样，那些甚至起码呢我们都是像个机器人一样。你说你整天都是要在那里付出劳动主要的精力都是要用于这种那个被迫的这种劳动中间。你说那我们怎么还能够健康长寿，是吧？一个是我们的体力，我们也很难去承受得了。很多时候，如果说我们从事体力劳动，我们会那个体力来去透支如果说是从事那个脑力劳动，那我们可能是受的压力很大，那个精神呢，有时候呢，甚至要到一个崩溃的一个程度，起码你会感到很单调，感到非常的一个紧张。那这些都是呢不利于我们的那个身体然后我们那个寿命的，这也难怪我们短命。所以说，我们一方面又说我们是个高级一个动物，但是实际上我们比任何一个那个动物，比任何野生动物比他们都活得辛苦。那这样我们不等于是白活了嘛，对吧？你活得那么辛苦，你最后呢还只是能够呢活这么了几十岁，还只是呢跟那个低级的动物，像那个牛马那个他们的生命差不多。比乌龟比那个很多海洋生物的寿命还远远不一，你就让我们不能真是白活了嘛？那我们这个大脑，我们这个智慧，那不都是白有了吗？所以这个可见我们要从事的这个劳动，我们必须的是跟我们那个智商要紧紧的挂上钩来，而要是这个智商能够达到它一个最大的一个发挥。那就必须的是我们呢始终要胸怀天下，始终呢要呢放眼于未来，放眼于那个长远，就是说在那个横向上面，在范围上面，我们要胸怀天下，要把整个大自然都纳入的我们这个劳动，我们这个经济的一个对象的一个考量。在这那个时间上来讲，在纵向上来讲，我们必须是要能够使我们的每一份工作都能够使我们的人类大幅度的那个长寿。要始终的要把握住这两点。那除了这两点以外，我们还要呢要一个什么样的劳动呢？那就是精神方面。就像我在这个系列演讲里面，我最开始讲的就是这个精神方面。为什么要把这个精神方面的最开始讲？那就是因为精神它的那个力量是更大的，它的容量呢也是无限的。它在可以的使我们的那个人类大幅度的10000倍的长寿。因为身体方面我们再怎么样去那个想尽各种各样的办法，那始终呢还是有限的，因为始终都还是面临着各种各样的那个生物它们相关的竞争。这个大自然它的那个容量也好，它的质量也好，还是那个很有限，我们不可能说一些也无限的一个创造，不可能说呢去再创一个那个大自然出来。那只有我们在一个茫茫的宇宙中间找到了那个新的一个星球。那就是说这个大自然它是有限的，那也意味着我们的那个生理那也会是有限的。何况那个大自然这个有限的这个地板里面它还有了众多的那些的其他的生物在跟我们进行生死方面的竞争。但是呢，这个精神方面就不一样。精神呢，那是我们人类的特性，那是我们人类的骄傲。它的那个容量也好，它的力量也好，又然是无限的。所以说，那我们的这个智商，我们的劳动，我们的经济，又应该把一个最主要的那个力量，那不是说最主要力量，那起码是最主要的那个智力，最主要的那个智商，还要再用于这个精神方面的一个创造。那精神方面的创造，那就是要我们前面有问题的，一个是怎么样的为别人去奉献，为他人、为众人、为全民，为他们去奉献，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精神方面的一个主要要做的这个事情。
你也可以说它是一个经济，因为它也可以说它是一个最好的一个经济。虽然说它不是为你自己，那也是你是为别人，但是呢，它只要能够为我们自己的那个健康长寿呢带来好处，而且又能够带来那么多回报，那当然呢可以说是一个最好的经济。再一个呢，同时要怎么样为他人呢带来欢笑，带来那些激动。那我们说，任何一个有利于我们的身心健康有利于我们大部分长寿的，那这些的那个活动，这些的的言行，那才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劳动。所以说，劳动不能够只是的局限于现在我们目前的什么8小时之内必须为哪个企业去打工那在那个田里面干活或者说坐在办公室一定要做一个什么的事情出来即使你做这些事情，它还是一个间接的。我们这个感动激动是直接就给他人、给众人、给全民带来幸福、带来欢笑，那不是一个最好的劳动吗？因为你其他的劳动的结果，也就是要给人带来幸福。那我如果说我们能够直接给别人带来幸福，那这无疑的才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劳动。所以说，如果说我们要是还是只是的把我们现在的主要的那个精力、主要的时间都还是在放在我们这个几千年以来一直的延续不断的这个所谓的那个8小时之内的那个工作那种劳动中间，那我们显然是得不偿失的。因为每个人的时间有限，每个人的精力有限，你取代了这个8个小时，那我们还有多少个时间，对吧？还有另外8个小时我们要睡觉，还剩一个8个小时呢，我们一年还要吃3餐饭，还忙这忙那，那根本就没有时间去搞自己的追求，没有时间就为别人去奉献，没有时间呢去创造那么多幽默笑话给大家带来欢笑了。所以只有我们要是把从现在的这些的不需要的那个劳动从那里就脱离开身来，再一个是我们投入一种那个更高档的真正是像人一样的这个有意义的这样一个劳动，那才是我们人类的可以的大部分那个长寿。当然，现有的这些劳动也是需要，但是只是说呢，不需要我们这种大规模的、大范围的、全民性的这样一个投入，这个完全是不必要的。那就是因为我们现在这个劳动其实呢，最主要的一大块也是什么呢？就是呢要为我们要提供的这个所谓的呢衣食住行，特别是这个吃的方面，因为民以食为天。搞来搞去就还是为了这个吃的方面的这个负责我们最多劳动。但是即使是这样，你看现在的这个世界经济搞到现在还经常老是说这个世界是这个国家那个地区闹那个饥荒还是什么那个粮食供应都成问题，经常还出现那个问题。那之所以出现这样的一个因素，那就是在于呢我们当今的很多国家很多那个社会那个机制根本就是不合理的。这个呢，我就留的呢，我等下来再给大家去分析。那你说，如果说我们都要能够以天然食物为主的话，那我们就是完全可以呢，把我们自己呢就得到一个全新生的一个解放。我们说本来这个大自然，它既然说允许我产生了这个我们这个人类，我们人类是作为大自然的一个生物之一，那大自然它的也应该有足够的这个能力呢，为我们提供相应的这些的基本的这个食物，而且是我们就是即使就是像那个野生动物那样的似乎的不劳动也一样的呢可以使我们的健康成长。这关键是我们要怎么样去合理的去分配的问题，合理的去对待大自然的那个问题。这个是这个第二个方面。那在第三个如果我们以大自然的它的那个食物为主的话，其实也是大自然的一个最好的一个保护。因为大自然它依据这个资源平衡规律，它这个资源平衡那个作用下，这个支配下边，它各种各样的那个生物，各种各样的那个植物在那里呢，物竞天择，适者生存。那在这样一个适者生存的这个过程中间最后呢产生的那些开发结果都是呢那个金发者，都是呢那个骄傲者，因为都是呢最后的那个赢家。
那他们最后的赢家是充满着我们这个大自然的话，那无疑呢就是这个大自然它是充满着最好的那个勃勃的生机，使这个大自然呢是达到一个最佳的一个境界。因此只要我们不在这个大自然的那个表面过多的那个去折腾到底这里开荒那里就烧树不去搞那么多那个折腾的话，那用大自然一直这样的维持他们这样一个延续，本身呢也是有利于大自然呢它自己的这样一个良性的循环。当然我们前面说了，大自然它怎么说，它还是呢只是靠这样一个自我的循环呢，那个在那个速度上面或在那个质量上面呢，还是有很多的欠缺。那当然还需要我们的人工的进行去点缀，需要我们的人工的去进行那个弥补。但是就是说，即使我们的人工进行这个方面的弥补的时候，也必须要遵循这个资源规律。那这个资源规律一个最大的一个规律是什么？它们是统一进行的。要像就是说，大自然呢为什么能够保护的这么好？它也是在于什么？它是那个是统一的，是全部一体化的进行那个运作的，都是相互联动的。虽然说它允许每个生物无论你是植物你是动物，都是各尽所能充分去发挥都是你的自由的在那里生长，但是呢你都是服从于的这个整个资源平衡规律，就是说它既有统一又有了各自的那个自由。但是各自的那个自由还是服从于这个整个的一个规律，服从于的整个大自然这个整理的。那因此我们的人类社会想要达到一个最好的一个境界，那我们呢原则上呢也必须的应该是要统一一起来规划的，因为这就是一个呢统一的一个呢生命的共同体。因为在这个统一生命共同体里面，假如说我们要是一个人为的去分开的话，那不单是说是我们这个人类的这个生命共同体是四分五裂，那个生命呢就必然就短见，那呢有无疑呢跟大自然这样一个统一的一个整理的是的格格不入的，也必然就会导致大自然的它的这个整理就难以为继，也会呢被搞得那个四分五裂。那这样的话，那个资源平衡它就会被打破。那你一旦要打破那个资源平衡的话，那我们不但是不能够呢借着这个资源平衡规律，还有相反就必然会受到这个资源平衡规律的惩罚。那我们要怎么样才能够呢跟这个资源平衡规律跟那个大自然呢完全保持这个统一，保持这样一个协调呢？那我们就是说我们必须要把这个大自然，因为我们已经是大自然的那个主人了大自然呢可以说是我们的一个客人，是我们的一个家园，那我们必须的把这个家园呢一起呢共同的一个经营，这样的才能够是我们的那个那个生物是我们那个植物都能够做到了一个免费的供应，因为那个大自然它既然那个可以去产生这么多的那个植物是那个食物出来，那只要我们不人为的这样去圈占它，不人为的去损害它，不人为的去限制它，那原则上我们呢是可以的，就是就依靠这个天然东西呢我们就得到个基本的保障。那既然是天然的东西，那好像就像那个空气，就好像那个水一样。那我们任何人你都不可能说你要去卖这个空气，对吧？任何人你都不可能说你要专门去卖这个水。但是现实中间我们就是很多人还专门去卖水似乎呢这个水呢也成了那个私有化的东西了。本来这个我们这个地球这个星球之所以能够呢养育这么多生命，就因为这个地球上面什么它是有水的，还是有那个氧气的。那个水本来也是天然的，你说你凭什么我们连喝一个水我们都要付费？不但是说这个空气和水都是一个天然都应该是免费的，那就是包括这个资源的食物呢，它当然也应该是免费的，因为它是天然的生长出来的。那怎么样就保证这个一个这个免费的这个食物能够呢使我们每一个人都得到一个基本的一个供应呢？那我们就只需要了这么呢两个方面的
了解就行了。一个就是从消极方面讲，我们不能够让任何一个私人或者用任何一个团体、任何一个单位去圈占这个土地。不能去圈占，那你们一圈占土地呢，很多人当然呢，首先是要圈占那个好的土地，是吧？哪个地方能够产生的那个偏远的那个食物最多，他就把它就占有。或者说呢，那块土地最肥沃，它最适合的去种植，它就把它就占有。那剩下的那些土地，那就要么就很贫瘠，那就别人待在那个贫瘠的土地上，你说它怎么去维持生存等到大家向你这里的去讨要这个食物的话，那你要去找他要钱，那这样就必然的就会导致大家呢就没有办法就像动物一样的过去免费的去享受大自然的这些的那些食物。那就是我们人类就当然是人不与物，甚至人不与兽。因为动物它都会免费享受，就偏偏我们人类的首先你要去付费。这个我们说的钱又是身外之物，不是我们与生俱有的，不是我们一生下来就有的。但你要想获得钱的话，那你就必须要为这些那些大地区为这些专业的好土地呢为它去奉献为它来去做它的那个相关的奴仆为它去出卖这个劳动能力。那这样呢就会形成一个恶性循环了，那不是良性循环，而是恶性循环。因为你要去为他奉献跟劳动，他给你的，他往往也只是让你维持你的生存，不管是让你能够翻身，不管是完全让你能够解放出来。因为你解放出来，那到时候就没人的去求他了，没人去帮他了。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那必然就导致就是一个恶性循环，因为你永远的在你的卷不就是这样一个圈子出来。所以说，这个让私人占有这个土地，那是绝对的是违反这个资源平衡规则的，也绝对就在社会会导致我们人类就没有办法获得这个免费的这个食物。这是这个方面。那当然不只是说那个私人，还包括很多是变相的私人，就是说虽然他名义上他不是把这个土地那个土地把土地划分给众多的那个私人那名义上呢是否是由这个国家由政府来管理，但是这个按国家政府管理之后，那个生活在这个土地上的人民，他自己的这些人民呢又没有这个相关的决定权。那一切的也都是那个政府那个官员由他们去说了算，由他们去拍板，他们呢又是的秘密操作的，又是不受人民去监督的，那这样变成一种事实上的这样一个私有制。那这样导致的结果的话那人民呢也是一样的没有办法能够享受到这个免费的那些食物。因为你想到这个食物的话，你就必须要政府要这个官员来批准，那你要批准的话，那你要么呢，他就是直接公开的说你要付费，或者说他秘密的就要你去行贿，就总之都是要你要掏出钱出来，那也是导致的这个50不孝100不的这样一个不公平和那个反自然的这样一个效果出来。所以这个是从那个消极方面来讲，就是说只要我们不再出现这个人为的圈占土地或分裂土地，那应该就是基本差不多。当然我们只是说也是基本差不多，因为毕竟这个大自然它的这个养分靠自然的养分，它主要的恐怕呢只能是能够满足众多的那些的野生动物。我们人可以说是横空卫视的这是那个猿猴呢怎么变成这个人类的？但你猿猴到底怎么变成人的？其实不是那个达尔文的那个简单的那个所谓的一个自然进化，那个是得不出来的。这个我会在后面的专辑里跟大家分析。那个时候大家听的一定是心服口服。我告诉你，人类是真正是怎么样诞生过来的。那就是说，就是人类不是说是像其他的那个动物一样是原本的有的。那我们按道理的，我们也不应该跟那些那个动物先生们跟像他们去抢那个食物。因为动物都是我们的先生嘛，它比我们都是先于我们人类产生。那我们人类作为后生，应该出一个礼让就要保证这个动物它们既然先产生，他们先吃。那他们先吃了以后，我们自己再去吃的，恐怕就是维持不了我们的。我们不是说只是为了我们人类的生存，那就把那个动物的感应杀绝，那样肯定不行。那样呢也会导致整个资源生态的那个中断。
那很多那个力量就中断，中断的结果呢，就导致资源生态它也就失去了那个平衡，都难以为继，那就导致我们整个大自然的大家庭都不复存在了，我们人类最后呢，那也得是要同归于尽。那这个时候要怎么办呢？要怎么样要保证我们的人类又能够不至于挨饿呢？那当然那就很简单了，那就是我们在这个大自然里面，我们在要进行那个最高级的那个劳动就好了。就像我们前面说的，我们人类就不是说不劳动，我们是要劳动，我们是要搞更最好的3个劳动，一个是大自然整个大家的美好。再一个就是要为我们提供最好品质的，最具有生命力的，最能够使我们呢幸福长寿的呢这样一个来丰衣足食这样一个那个食物物质，那这一点，那我们人类的有这个智慧，我们是很容易做到的。但是你要真正要是我们这个智慧都能够产生一个最好的那个效果的话，那肯定就不能靠那种私营经济，因为如果说你这个相关的这个经济那个生产食物也好，或者说相关的一个配套的那个也好，你都是由私人去搞的话，那还不是等于一种那个变相的一个土地私有制了？因为你要私人搞私人的，那只是要有一块地盘，那个地盘那就把它就赚了，赚了又不给别人来过来平等的参与，来平等的来分享。那导致的结果，那又是像我们开始说的那个土地私有制那个导致的结果是一样的。那应该要怎么样呢？那就只有呢要实行那个民主经济，就是由大家一起来参与来搞。等于说我一说大家一起来参与搞，你就本来觉得那会不会有那个平均主义吃大锅饭那根本就没有。平均主义大锅饭那绝对不等于它是一个的民主经济，绝对不等于说它是一个集体经济的这个本领。就是说集体经济不等于说它必然就出现那个什么大锅饭和平均主义，关键是你这样一个管理制度问题。如果说你是在采取的那种呢，像那种农楼式的农楼式的这个管理的话，那当然呢，要么呢就是那个出现这样一个等级的那个差别，要么就会出现一个这个平均主义。那如果说我们都是采取那种那个民主的那个方式，由大家那个群策群力，在内部呢要形成一个良性的竞争这样的情况下，那当然就没有这样一个问题，那就只会使每个人最充分的能发挥他的那个聪明才智，你就把每个人呢，他既可以把这个整个企业就当做他自己的那个家一样这样去奉献，那当然我也是做的最好。当每个人都可以充分发挥他最大的聪明才智，那大家行动在一起的话，那肯定的产生的力量呢就是惊人的。那就是一个这个民主企业的力量，那足以是超过了千千万万甚至无数个的这个私营企业的力量。因为私营企业你再大也好，你雇佣的人再多哪怕你是有的雇佣个100多万的这样的一个员工，那你实际上起作用的，实际上一个最操心的，最充分发挥那个智商的还是资本家，他一个人或者说他一个那个家族里面的寥寥的那么的几个人，而即使他这几个人就会发挥那个聪明才智的时候，他的一大部分的那个精力还要用于什么？用于怎么样去对付应付的那个下面那些人跟他根本立场上是对立的这些广大的员工，就是说很多精力还用于这方面了。你说他能够发挥到个正能量还有多少？就是一个再大的企业，一个100万的人的企业，都只有那么一个人在那里操心。那当然呢，跟这个民主企业那就是相差天远。民主企业哪怕就是再小，哪怕它就只有100人，那就嘛，这个100人里面呢，每个人呢都是那个充分发挥。那么那100个人相对于那个100万的人，他也力量也是超过这个100万的，因为这也是的100倍生命力。何况呢，这个民主企业里面，大家都没有一个的负能量，大家每个人都是积极向上的，每个人呢都是一个正能量，因为每个人都不会说有任何一个人来去拉你的后的，因为大家的利益都是完全是一致的，而不像你那个私营企业，劳资双方始终是一种对立的始终是一种勾心斗角的。所以说，只要如果说实行这个民主那个经济的话，那我们就足以的是我们的那个大自然你想要的，甚至你想要的产生多少那个供应给我们人类的那个食物，那都可以出现。
你就好像我们前面所说的一样，那我们可以呢建这样一个3800米高的这个大厦。我们可以在这个空中，在这个立体化的来种植的这个蔬菜啊，那个鲜花，这个供我们使用。那就于说，对于有些那个水果啊，有些那个粮食啊，需要大量的那个土地，需要比较深的土地的话，那我们在大自然里面进行适当的那个开发，进行一定的点播，也是很容易做到的。也根本不需要我们人类现在花这么多的那个人力啊、物力啊、时间啊去进行那个劳动，结果呢还是呢远远不尽人意，还呢远远没有办法来解决我们的那个温饱问题，或者说即使解决温饱问题，也停留在一个最低层次的，甚至呢还是靠那个什么转基因靠那些打农药靠那些那个人工的那个反自然的、反健康的那些所谓的那个肥料在低质量的那个粮食。在那个为我们那个使用，那真的那个民主经济，它做的那个效果，它可以说是数量少得多，但是质量就是呢惊人的大很多。这样呢，就一定就会使我们的人类在各个的都会那个强身健体，而这个民主经济的运作，它同时呢又使我们每一个人那个精神是非常愉快，精神是非常重视大家这个相互的交流，大家相互的感动，相互的激动，包括相关的爱情等等这些意见的一个幸福的果实，也都会呢接连不断的向我们每一个人涌过来。那至于说民主经济的那它那个具体的方式、具体的模式，这个我会留在最后一个环节来讲。好，敬请大家期待，那我们再会。